族的国家，斗笠舞更是传统的越南的民族的舞蹈风感受哦，也有丰收节庆欢乐的这个意涵在内。刘丽丽舞团为大家热情带来欢乐、热情、美丽的越南斗笠舞，来宾掌声来欢迎。
具风情的美丽的姿态哦，来自我们刘丽丽舞蹈团。同时我们刘丽丽舞蹈团更是荣获我们也结合了我们全台的各个公益的团体哦，来进行举行大型的舞蹈的公演哦，也有公益达人之称哦。今天我们一连串会看到精彩的越南的舞曲之外呢，也会有异国风情的舞曲。现场嘉宾、现场朋友，接下来要为大家热情的欢迎刘丽丽舞蹈团越南妹妹，我们欢乐热情登场，温柔婉约的越南妹妹，只要穿上了传统服饰，就算脱下了高跟鞋、不穿牛仔裤，也能够展现出我们越南妹妹独特的韵味和美丽哦。来，掌声来欢迎这首《越南妹妹》，欢迎。